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台北艋舺卖咖啡的少年头家，做伙来推广着咖啡的文化。因的努力慢慢啊，互认同，社会各界嘛投入着资源，希望把这个老城市温暖的人情的风貌继续保存落去。少年人回去艋舺开咖啡厅，有满腹的热情，也不过实现梦想这条路无轻松。好像都没有看到你在坚持什么，会有点迷失自我，找不到自己的定位。艋舺老城咖啡坊的活动已经第二届啊，透过街路的导览、讲座、特展，要让这个老城民众，不是伫咖啡馆，就是要去咖啡馆，顶创新、浪漫的情怀，完美的结合。我们要鼓励这些年轻人，他有想法的创意。年轻人呢，希望地方可以越来越好。三十间艋舺店面做合作，散发真高的人情味。我们艋舺有很多的咖啡店，它很有特色，它很有它独特的魅力。用行动支持在地青年，结合观光和文化，充满咖啡香，老城文化嘛，永续地流传。